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李医生。其实呢，肺癌的表现并非仅仅局限于咳嗽，还有以下3种异常的表现需要我们特别注意，并且呢，及时的检查肺部。首先呢，我们注意到肺癌患者当中晚期可能出现手指皮肤颜色加深的现象，这主要是因为肿瘤体积增大的时候呢，可能会影响到呼吸，导致了气体交换受损，引发了组织缺氧。然而这种现象并不常见，并且呢，没有特异性。因为许多其他的疾病也可能导致缺氧。其次呢，肺癌患者有时会在胸壁、颈部或者锁骨下的皮下发现一些肿块。当肺癌侵入到胸壁的时候呢，会导致胸壁皮下肿块。如果肺癌侵入到骨骼呢，就会引发骨痛或者骨折。当肺癌发生淋巴结转移的时候呢，锁骨下以及颈部淋巴结可能会肿大。这些表现呢，往往提示肿瘤已经进入到了晚期，预后不良。此外呢，我们还注意到一些特殊的症状。肺癌有时候会压迫到颈部的交感神经，此时呢，患侧的胸壁可能会出现少汗或者是无汗，同时呢，伴有感觉障碍以及眼睑的下垂、瞳孔的缩小、眼球内陷的症状。这些症状呢，虽然并不常见，但是呢，如果出现应该尽早的进行检查，以排除肺癌的可能性。那了解到肺癌的这些表现呢，有助于我们及早发现并且治疗这种疾病。请注意呢，肺癌的表现并非绝对，因此呢，不能仅仅凭这些症状就做出诊断。如果有疑虑呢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接受一个专业医生的检查和治疗。好了，我们这期的健康分享就到这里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的健康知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